们感冒的时候，最常见的症状就是咳嗽嘛。那有的时候还会有淋巴肿大的问题。有的时候我们在感冒的时候，你摸摸，好像有一些硬块在我们脖子这附近，但也要特别注意，它可能不是只是单纯的感冒，有可能是肿瘤找上你啦。素清姐，是像刚刚有时候感冒，真的，我小时候最会了，我妈妈都说那叫坎哈拉，对不对？就是我只要喉咙一受感染啊，或什么牙痛或什么，只要那个就这里会长肿块出来。所以小时候很会，长大好像就比较不会。所以大人如果发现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比如说那个女星高海宁啊，她之前就是，她是在坐飞机的时候，大家坐飞机都无聊嘛，长途飞行，摸着摸着觉得，我脖子怎么有2颗肿肿的，又不会痛。后来呢，仔细自己回家再继续摸，不止那2颗，脸接近脖子的地方有另外2颗肿肿，也不会痛。这下就不得了了。不过像如果是我们发现，第一时间一定想说，应该不是吧，不会这么倒霉吧？对啊，所以他也是，所以他先去找中医，有没有？所以他泼了一个黑白照，就是在插针啊、拔罐啊、调理一下，好像也没有明显变小这样子。然后后来想说，好像还是应该检查一下，对，所以就去做了这个细针抽吸，不过好像也没找到什么原因，所以医生就跟他说，好，而且渐渐好像有点变小，所以医生就跟他说，可能多休息，要多注意，不要太累这样子。但是老实说，如果是我经过这一招，我一定会岔戏，因为到底还是什么东西啊，对不对？为什么我会这么紧张？因为很多人都会像我讲的第2个案例这样，那个50岁男生，他也是一样，在锁骨这边就摸到一颗硬硬的，我脖子跟锁骨这边摸到一颗硬硬，想说这是什么，也不会痛。每次不会痛都特别紧张，都要压到他痛，应该他有痛，压到他发炎。对，有没有痛了啊？他痛没有，他就不痛就想说不大对，后来好像都没有不见，去找医生，医生呢就做检查就发现原来不只是脖子因为他这边刚好同侧的那个肺部有一颗比这个更大的肿瘤，肺部有一个5公分的肿瘤，他就说怎么可能？他平常觉得顶多只有一点点小咳嗽我最近是咳嗽，有一点点小咳嗽，想不到已经5公分大了。我就发现真的不少人，他其实肺癌他的第一次转移可能就往这边跑，往淋巴这边跑。大家记不记得凤飞飞？是，他当时也是，他这边往这边跑，刚好压到他的控制声带的神经，所以他说没有办法唱歌，后来才发现嘛。但是还有另外一种会跑到脖子的是呢，是这个谢彩妮。谢彩妮是一个 IU 设计师那他是怎么发现？他年轻人30几岁，有天走在路上突然觉得我好像吸不到空气，结果快要晕倒，送医才发现他的胸腔里面有一个12公分大的肿瘤，12公分，很大是一个淋巴癌的第3期。哇，对，而且后来呢，就当然开始切片开始治疗。他说很惨，因为脖子后来一路往上蔓延，他说肿到整个脸都变形，因为这边整片都变形，然后从化疗到放疗所有治疗都完成。他说好险他有撑过去，他撑过来，医生说反正一切都恢复正常，好好保养自己。所以你要知道脖子上肿块很多种可能对，尤其是脖子上产生无痛的肿块，我们看一下这个高海宁其实当时医生做了一个检查叫做细针抽吸，它是什么概念？跟观众朋友说一下，基本上就是这个肿块，我们用一个超音波拿一个细针去把里头的一部分组织取出来，做什么？化验是良性或恶性，这代表什么意思？医生慎重其事的看待这颗肿瘤。所以其实我们一定要特别理解，如果今天你的颈部长了一个肿块，其实是非常小，要提高警觉。但是当然我讲到这里，观众朋友如果摸到一颗，你一定在纠结说我现在到底要不要去医院看医生嘛？蔡医师你说有一些特殊的症状合并有脖子的肿块的时候，一定要特别小心，及早去儿科医师报道。对，那其实这边比较重要去澄清一点，就是说颈部肿块痛或不痛，它绝对不是一个绝对的参考标准。是。那如果说今天你是有一些头皮的感染或嘴破或者舌头有溃疡，或是感冒、扁桃腺发炎，脖子都会有一些立即性的肿块会产生。那些可能会有点疼痛，但是那种就是在病程消失之后，或吃了药之后，那个会慢慢的消失。那另外一种肿块就是它比较硬，感觉比较深一点，那感觉跟组织有点连在一起。那通常这些人如果说他同时有一些危险因子，比如说抽烟、喝酒、吃槟榔，有一些癌症的风险，或家属有一些鼻咽癌的病史，这种淋巴结我们就会进一步的去探讨，看看他在头颈部的区域是不是有可能有一些恶性肿瘤的产生，所以我们就会去做一些进一步的检查，这样子。是，对。所以其实如果观众朋友摸到一颗的时候，你去到耳鼻喉科医师，其实你还要告诉他一些病史。这病史就是刚刚医生提到，你最近有没有脖子、手上、脸上附近有伤口，或是最近有一些感染？因为感染其实也会产生反应性的淋巴结在我们脖子上。那如果这个肿块出现什么样的形状或特性的时候，我们要特别小心。那第一个就是说，它出现的时间比较久。
就2周之后这个肿块它没有消失，或者是感觉有越变越大，这个就要小心。第二个，你找不到其他可能的感染源，这个可能也要小心。第三个就是说，这个肿块有一点比较大，大于2.5公分，然后又有点接近圆形，那这种就要特别小心。那第4个就是这个肿块，你会觉得它跟肌肉感觉是连在一起，跟着肌肉一起动，它才会动的，就是好像很硬的粘在肌肉上，对，它粘在肌肉上面，这种跟组织有点粘连的这种，一般也是觉得它比较像是恶性的这样子。是，蔡医师是不是有相关的案例？对，那基本上就是颈部肿块的话，在台湾的话，就是说比较重要，就是说是鼻咽癌的问题要小心。那我曾经就是有去做一些节目的卫教，那刚好有一位我的研究所的学长，他就是看到我的卫教节目颈部肿块，他就跑来我的门诊找我。那看到面总是叙旧嘛，很开心，然后本来想他就说对，然后他就说，他的脖子有一颗肿块，看我可不可以帮他看一下。那我就帮他触诊。那其实手一摸上去的瞬间，我就觉得哇，这个可能不太妙哦。那我就建议学长说，我们是不是做进一步的一些鼻子、咽喉的一些内视镜检查一下？是。那只是内视镜一伸进去，我当场就直接看到在鼻咽的地方有一颗肿瘤。那跟学长解释一下，可能会是鼻咽癌的问题。那我们又做个切片那的确是鼻咽癌，那就治疗，那就是做放射线加合并化疗。那目前经过5年。那都还恢复的蛮好的。那另外一个比较相对的 case 是说，在疫情前有一位病人也是同样的样子来我的门诊，那我也是帮他做了鼻咽的切片。那他的颈部肿块疑似恶性，但是比较小。那切片之后，我们发现它是一个恶性的鼻咽癌。但是我们就医院有一些机制会去通知他一定要回来复诊，但是他就真的就消失了这样，然后可能又遇到疫情，他又更不敢来医院，所以后来就没有再回去做。对，他2年半之后解封了，那他就回来医院，那回到我的门诊，那第一个看到就是肿块就整个变得很大，像是一颗像接近快到棒球的样子这样。哇，那很大对，然后鼻咽一看那个肿瘤就扩散得很大，那进一步检查，那其实它从本来的可能是1、2期，那变成已经接近第3期、第4期左右。那我们还是赶快安排解释，尽量的去做治疗这样子。是，所以其实因为脖子是一个我们摸得到的地方所以其实观众朋友还是不要吝啬，偶尔摸一下自己的脖子。但刚刚讲到另一个50岁的案例，他其实长的位置是在我们的锁骨周围。王医师，你说锁骨周围的淋巴结看起来更不妙。我们想说，我们淋巴系统是我们身体什么一个免疫的系统。是。对。那记得以前坊间有什么淋巴排毒？你听过这个4个字？有听过。是吧？所以说，当我们身体有不管是病毒或细菌到我们体内之后，它会在我们的淋巴结上给锁住。它不会造成全身性的伤害，就是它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关卡。是。可当你在那边发炎之后，感染发炎之后，它会干嘛？会肿会痛。所以红肿热痛它是一个基本款。那好了之后呢，它有可能会消，有可能不会消。为什么？因为它久发炎之后，它会纤维化，所以很多人常会摸到什么感冒的病人会在我们耳朵后面、下颚的地方会有一颗。对，那你可能原来感冒的时候会长这么大，等到你感冒的时候可能会小一点点，会缩小一些，就像大概像红豆、绿豆。等你下次有感冒的时候，它又会肿起来。那基本上这种就是跟发炎感染有关的。可是我们今天强调的，我们常说我们身体有几个地方有很多淋巴，我们知道耳后、脖子是腋下。还有我们属膝部，还有膝盖后面，那这些地方就是告诉我们，万一我们四肢有什么伤口的时候，细菌感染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先帮你阻绝住，它就帮你阻绝住，你不要什么毒气攻心，不要让你的整个心脏受到伤害。可是反过来，如果你本身得的是一种肿瘤的话，它肿瘤的话，如果说在淋巴结帮你拦住，可是我们都知道，在淋巴结这当中，如果离心脏越近的，它经过心脏之后再传出去嘞，会散布得更严重，会造成肝脏、肾脏甚至脑袋的一个转移。所以说，这个淋巴结，当你有看到，我说实在的，我们在家医科医生从看到之后，你就便来问我们，淋巴结，然后摸到鼻子这些东西，再配合他之前有没有感冒，简单。可是我说在锁骨上下有点大的话，我们都会担心什么？女生什么跟乳癌有关，甚至有可能肠胃道什么胃癌，然后甚至有什么那个肺腺癌也都会。对，那我们基本上其实刚才蔡医生有提到说那个鼻咽癌，其实我在疫情前我有2个病人，其实就是转诊去一样是鼻咽癌，所以其实鼻咽癌这个 case， 我基本上我们在临床上面，只要怀疑病人有一些头颈部的话，尤其是男生，尤其是我们东南沿海的人，或者喜欢饮食的方面，我们都会转到耳鼻喉科去做检查。那其实耳鼻喉科检查基本上其实很容易判断，这给大家一个观念，鼻咽癌是所有癌症里面治愈率是算是最高的，所以算是它是属于在
癌症里面，我们认为幼斑比较不是那么恶性的，它不像什么胰脏癌啊，什么那种癌王，什么卵巢癌那种，一听到大概你就可能就是很，但是这个不会，所以大家跟你说，虽然你发现找医生做检查，然后必要去做一些穿刺，去判断说你到底是发炎性的淋巴结肿大，还是你真的是看到那个什么恶性细胞。是看到恶性细胞之后，再回去找原来的根源在哪里，这样就可以处理了。是，还有一种肿块呢是查不出原因，就是刚刚港星高海宁他查出来呢，医生只叫他多休息，但中医也认为其实这跟太累是有关系的啊。对，就那种慢性疲劳症候群哦，那个像我临床里面就有碰过这样的，这个所有检查都是正常的，那你就发现说啊，他其实什么？把明天的精力用在今天来了，就是呢，太耗损了。但这个部分呢，你会发现全身，他会常常会跟你讲说啊，我觉得常常很容易累，然后会跟你讲说，我常常觉得喉咙会痛痛，因为脉把就说，你每次来都有点感冒的感觉，然后呢摸起来就觉得这个就一种慢性疲劳症候群。那他因为他说我讲我都检查过都没事这样。那像这种的，我们就会给他用一些什么，跟他讲的你可多讲就是那种哈辣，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用一些散结消肿的一个茶饮，那就当然会有时候会用针灸加下去。那我们用的呢其实也很简单，比如说这个桂枝啦、桃仁啦，然后呢泽泻啦，然后这个我们的这个茯苓啦、丹皮啦，甚至我们用蒲公英哇，但是蒲公英很好用呢，那个散结消肿的小块的这个部分都很好用。那当然了，刚刚王医师说的那种，有时候病人咳很久，半年都在外面，然后都没有去大医院检查，一摸，刚好是在右边的手骨下，一摸我就跟他说，我看你都要去，我给你介绍胸腔科，一看肺癌第4期，哇，所以这个部分很重要，所以有的时候自己也要注意一下，这已经转移到这边的都是比较危险的。是，淋巴系统要健康也要靠食物哦。秋香老师要教我们一道护淋巴系统的料理。淋巴系统要健康，平常就要多补充各种颜色的蔬果。秋香老师今天用各色蔬果搭配鲷鱼来帮我们做料理，是，所以就叫做蔬果鲷鱼片。哇，好，那首先呢，好，我现在呢，这个油要先下去，是油先下去哈，我先把它关起来，因为我刚刚有热锅，然后姜片先给它下去。变姜末了，对，对，姜末切小小的。是，好，那这里呢，这个鱼哈，对，不管你用鲈鱼、鲷鱼都可以哈。那在这个地方，我们就是你前面呢，你可以先放盐巴，或者是盐巴跟胡椒放一起，然后把它放到这里面来。哦，这样可以均匀分散下去。还有粉，面粉，对不对？所以它裹一层粉，让它酥酥脆脆的感觉吗？对，就是它会把那个鱼的那个美味的汤汁把它锁住。哦，所以你不用去沾哈，因为你去沾的话就会沾到有一些地方特别厚，有一些所以用撒的比较均匀。对，所以家里有这个网状就是这样子哈，就很简单，对不对哈？那除了这些鱼，其实其他的鱼也可以用这种方式来煎，都可以，整条的鱼也可以哈。好，那我现在呢来这个姜末香了哈。对，那。因为今天鱼有比较多片，所以油我稍微的放多一点点。好，这个时候来，你可以用煎的，也可以用炒的。哇，直接这样放下去。对，因为如果功力不好，锅具不好，你就一片一片放，好不好？好 ，OK， 让它受热均匀啦。但如果像秋香老师其实就可以全部撒下去炒。不是，因为你卡手卡紧的一个杯，它就不会粘在一起。好，那这个两面煎到金黄色就可以。是因为秋香老师除了我们帮煎鲷鱼外，你会看到这边有几个我觉得很棒的食材，比如说苹果，比如说洋葱，还有番茄。王医师怎么看待这道料理？我们今天在谈到免疫力哈，给大家一个口诀哦，吃得好好，睡得饱饱。那如果不想感染的话，就没事不要到处乱跑。那什么叫吃得好好嘞？五蔬果5种颜色，花青素多酚，苹果多酚，然后那个洋葱有时候硫化物，那个吃优质的蛋白质，这样吃得好好，让你睡得好好，你的免疫力提升，才能够看那外邪内邪，自己身体才会最更好。是，其实如果假设说你没有办法像秋香老师把它进料理里头，其实你在食材的选择上，就选择各式各样颜色的蔬菜水果，其实也对我们抗氧化是很加分的哦。那秋香老师现在还在煎这个所谓的鲷鱼片，是我在把它翻面嘛，因为这个你如果不是要生吃的话，我会建议那个鱼一定要煎熟，尤其是夏天哈，这个季节变化的时候，细菌非常的多。好，那我们把它，你看，刚刚上那个一点点粉，现在下去它完全就
不会粘，对不对哈？对那对鱼也不会破掉，是不是？好，那这一块哦，因为鱼有一些地方会特别的厚，这个比较厚的地方你就放到那个火力比较强的地方，放在中间的位置，这边就比较强。对，好，那我现在把它拨到旁边去，我要干什么呢？来，洋葱碎哦。所以这个其实就是靠蔬果的香甜味道，直接这样放下去一锅炒。对，秋香老师的招牌就是一锅可以把所有料理都完成。对，然后让它就是这样炒，一边炒一边把那个鱼就是煎香嘛。那洋葱那个甜味会出来的时候，就是炒到有一点点褐色嘛，哈。好，那我们就是这样子炒一下。那因为今天我们录影的关系，所以就不需要炒到褐色了哈。好，就是炒到那个甜味出来就好。好，那把盐巴放进来，嘿，对。先放一些盐巴进来哈，是，然后呢，来因为我放的盐巴是淡淡的，然后这个是苹果泥，对，苹果泥，那苹果泥要放下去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就快要起锅了，所以这个时候番茄可以先下来，然后呢，青椒下来，是，是，然后你看这颜色就很漂亮，对啊，五颜六色哎。那秋香老师，像这个苹果泥，一般在家里应该怎么做一个准备？事前的准备？你用一点点的水，然后加一点点的盐巴在里面，所以把它磨一磨，就把它就是一定要记得一定要有盐巴水，好不好？好，不然的话它就会黑掉哦。对，它会变色。是，好，就这样子。哇。而且有苹果汁就不需要额外加糖了，它本身就有果糖。不要加糖，不要加醋了，这样就完成了。推荐这道蔬果鲷鱼片，将鱼片跟洋葱末一同拌炒，加上小番茄跟苹果泥调味搭配，色彩缤纷，口感丰富，帮你提升免疫力的好选择哦。观众朋友，可能有些人偶尔鼻子上会长痘痘，或者是过敏性鼻炎，就会产生了鼻塞的问题。然而你知道吗？有些人鼻子长痘痘跟鼻塞竟然得到一个叫鼻腔内淋巴瘤，它是什么疾病？广告回来告诉你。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